是排在第五位，之前给大家介绍过，他主要是在难度上稍微吃一些亏。好，现在我们看到就是最后出场的中国选手邓森越。邓森越在前三项之后成绩排在了 B 组的 第2名，我们看他的最后一项放操。 来自于迈克·杰克逊的电子舞曲，节奏强烈明快。 中国选手邓森越比完了自己的最后一项，刚才在棒操当中有一次单棒掉地，这是他这次的个人全能比赛当中唯一的一个失误。抛双棒，平转，接器械，转翻。 跨跳，腿下交换手，抛棒。邓森越在这次的世界锦标赛当中，他在个人全能的决赛上，应该说他的表现非常的精彩，而且也相当的出色，让我们看到了现在中国艺术体操在个人项目上的希望。 105.900 总分，目前排名第2位。好，现在。